你刚换了新轮胎，兄弟们。这双轮毂也不太好刷啊，这玩意儿。换的倍耐力吗？多少钱一条？换的米其林，1200。前面的2条是新的，1200，给你们看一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给你们看看前面2条，我换的新换的轮胎。以前原车的是倍耐力。这进度太低了。哦，现在这2条是新的啊，兄弟们，新的米其林，给你们看一下。新的米胖子，看新换的米胖子啊。你看这种轮毂很脏啊，你看没？把它洗干净一点。你看嘛，脏得很，用手搓。米其林防爆胎吗？对，米其林防爆胎。后面2条也是米其林，都是米其林啊。等一下冲了水给你们看一下。等一下我冲完水之后给你们看一看啊。前面这一条1200，前面2条2400，刚换的，刚换2-3针。脏得很呀，轮毂，我的这儿的妈，脚这是湿的。哎呀，他们说有小刷子啊。没有小刷子，它这里比较简陋，没有小刷子。有小刷子我早就安排上了，用上了早就。兄弟们，就用这个来刷不行。这里面是什么垃圾？我靠，那你刷不到。来，先冲水，不管了。清水模式已使用，水才压力较大，请注意使用安全。其实根本就没什么防爆胎垃圾，你懂个锤子！来自8年4S店员告诉你，哦，你又懂了。那你告诉我这是什么胎？啊？那你告诉我这是什么胎嘛？啊？踩坑了呗，意思啊？意思我这1200喂狗了呗，意思。